刚刚这个委员直接 Q 出来了啊，这何志伟接任总统府副秘书长。党政人士说，何志伟啊毕业于美国南加大公共行政硕士，担任议员、立委、从政超过十多年，资历很完整，而且长期专注外交、国防委员会，多次拜会日、美、法等政要，而且担任蓬佩奥访台时候的筹办人之一，同时也是担任了美国国会议员联谊会的副会长，是立法院跨党派外交联盟的重要干部和主要的推动者，好，他相关的这些外交经历全部就浮上台面来了。可是因为兵哥他也有讲，就是说会选何志伟，赖清德的布局考量是不是因为呢何志伟不是英系，赖清德最忌惮的就是英系，所以要找的人就不是英系身边的人，也不能找英系的人在身边。好，那当然是说到了何志伟，大家都会想到他一个绰号，就是死小孩，因为他本来就是多次逆风嘛，对不对？那引起了这个党内人士侧目啊，尤其呢有没有他常常犯众怒，在中常会上呢，当时这个时任党主席的当着蔡英文的面前建议美猪要总量管制，让已经拍板定调党团干部完全傻眼，也有中常委忍不住摇头骂他死小孩。好，那相较于长期在国防外交的表现，何志伟在政坛最鲜明的旗帜就是反英系，逢英必反，从英系的要角洪耀福曾经也呛他说你才是民讲的败类，这么重的话都出来了。好，黄成国、庄瑞雄都跟他对战过，尤其2022年陈时中败选之后呢，他杠英系是黑道进入核心，让洪耀福隔空呛他民党败类。2023和王世坚初选败阵之后，一怒之下提告辅选英系立委庄瑞雄和王世坚，选后至今都没有撤案。好，所以庄瑞雄、王世坚两个人还要为此跑法院。所以请教波基，现在大家讲说这个死小孩进入了总统府当副秘书长之后，死小孩有办法登短廊吗？其实这个叫做必经之路。其实这个何志伟他们家族，一方面有家族的背景啦，那二方面何志伟本身哦，我必须讲他在立法委员任内，因为他是国防外交委员会，那他确实跟 AIT 的互动是密切的。他就不只是单纯的什么派系的问题了，他还有可以帮赖清德做美国这一块关系，他真的有资历的这一块。因为你觉得赖清德会全部把美国的关系通通让萧美琴一个人独揽吗？不会。这就是说未来的赖清德，他如果把他的美国这条线全部押宝在所谓的蔡英文为主的人马，这对赖清德是一件风险很高的事情。所以现阶段他叫做因赖并立，就是说英系有一些比如说黄崇业张敦涵这些 被交办留下来的我都先留用比如说吴钊燮什么什么顾立雄这些人我都先用着黄曙光我都反正你有交办的我都先留着。但是呢，等到有一天我把这个两岸国际外交台美关系这些东西摸清楚之后，我再来布局我的这个所谓的，甚至可能要到第二任，这也许到第二任他才有所谓的十足的把握。可是呢，这一段过程里面他必须要妥协。那可是你在妥协的过程里面，我至少要先把我的人开始养大。林非凡过去其实是被认为说是比较亲蔡英文的，是但是在他进入民进党是罗文嘉找林非凡进去，而从那时候开始，林非凡被定义为所谓的民主活水系统。包括这次的这个发言人李问包括林非凡，包括就是说都被认为说是卓龙泰这个体系的。所以呢，在后来民进党内的派系属性里面，他们是比较亲所谓的赖清德。那当然林非凡他其实是一个在党内比较圆融，为什么？因为民进党人都有一种叫做我欠了林非凡一个人情，就是太阳花学运嘛。你要知道太阳花学运这个如果没有太阳花，那怎么可能民进党那么快速的就 夺下这个所谓的权力嘛。对，那这他是一个很关键的人物啊。所以对，你看比如说2000年陈水扁用了那时候没有国安资历的林佳龙当国安会咨询委员，那为什么？因为林佳龙在学运时他是帮罗文嘉选台大学生会长的，就是他们这种所谓的学运里面的这种关系。那当他有一天他拿到博士了他有这个所谓的想要当官，或者说他想要对这个国安事务有一些经验，或想要历练。那这民进党执政缺什么？缺人才啊。那我有那么多的位置，我需要人嘛。
那这些人来了，我给他这个位置。从这个下礼拜一520林非凡就任国安会副秘书长的那一刻开始，就不是适不适合的问题了，因为从他有了这个资历，他有了国安会的资历，他未来要去国防、外交、两岸相关的部会，通通都可以了。这就是民进党所谓用人的精妙之处，他是用位置来养他的资历。可是国民党以前就像刚刚蔡委员说的，我一个官僚哦，你可能第一个要先有博士哦，你有博士之外，你要有相关的经历哦，你经历之外哦，你还要这个有关爱的眼神哦，所以一层一层的。可是民进党不是，你只要曾经为党打拼，你就是那个候选人。对，哦，所以不管是何志伟，不管是林非凡，他就会变成未来赖清德时代重用的国安团队的人才。那高嘉瑜有位置吗？目前还没分到。高嘉瑜目前不急于安排他，为什么？第一个，党内的反弹会很大。那第二个，我相信高嘉瑜他的风格比较适合走明代路线。高嘉瑜的服务团队现在在内湖都还在服务哦，他没有解散哦。所以他有他的一套，他不见得需要。也许我认为，也许都有人去跟他聊过了啦。那只是他也许说他想要选举。那可是你说像林非凡目前还没有选举，他唯一一次想选举就退选，对，就退选了嘛。可是那不如就往这个所谓的国安、两岸、外交的这个幕僚的这个逻辑走，那走到他大尾了再出来选举。过去这种案例很多啊，蔡英文就是一个最好案例。对，蔡英文在没有他那个不分区不要算哦，他在选新北市长之前，他都已经当过陆委会主委，他都当过行政院副院长哦，当过这些职务了。可是呢？他没有选举的经验，哦，就是不分区，我不把它列为所谓选举经验哦。所以这些这个政治人物，他们的在民进党的资历累积，就是用位置来养位置。那你可以说哦，林非凡凭什么？哦，我告诉你，就凭他是民进党，就这么简单。对于经常外食的现代人来说，实在很难确保每天能摄取到足够好菌。也因此，越来越多人选择在生活中补充益生菌，来帮助肠道健康平衡。但市面上这么多的益生菌，该怎么选呢？挑选具有专利认证菌株最重要。面对换季引起的干痒红肿，能调整体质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就是一个稳定健康基础的好选择。金三角全效配方，让肠道增加好菌。美国国立卫生研究院收录多篇学术报告，也证实了克菲尔的重要性。每天一包，就是健康维持的好选择。如果你也想尝试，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还可以享有额外优惠哦。每日克菲尔，让您的生活更健康美好。